2月27号对印第安纳州一个家庭来说别具意义，因为父子孙三代统统都出生在同一天，这种巧合十分少见。在画面中的父亲是1958年出生，儿子是1985年出生，孙子是2014年出生。父亲、儿子以及孙子一同庆祝他们的2月27号的生日，这也是祖孙三代第一次这么庆祝，因为孙子才刚刚满一岁。这家人表示，父亲、儿子以及孙子都在同一个地区出生，而且都是家中的第二个儿子，生日同一天，并不是刻意的计划，纯属巧合。他们在网站上试着要找一样的案例，但这样的巧合大概只有百万分之一。